神，我们先一起来祷告。亲爱的主耶稣，我们感谢你，主啊，何等美好的敬拜！主，我们将一切的荣耀都归给你。亲爱的恩主，求主你圣灵再一次运行在我们当中，主啊，将以下话语的时间都恭敬仰望，交托在主你手中。圣灵，你亲自对每一个弟兄姐妹的心来说话，让我们带着期待的心，主啊，让他们听见你对他们所说的话。赞美你，耶稣，荣耀都归给你。祷告奉靠耶稣基督全能得胜的名求。台长这个主持人，好没有 ？OK， 我在分享我的话语之前呢，好不好？1分钟的时间，跟你旁边的家人，跟他分享你最敬佩的人是谁？你最敬佩，然后就是你最值得你学习的对象，或是你的一个很崇拜的对象。我知道，何俊今天有来吗？我知道何俊一定是 Stephen Curry， 对不对 ？Curry 一定是他的想要学习的对象。好，1分钟的时间，跟旁边的人分享，开始。1分钟，你最敬佩的人，你最崇拜的人，也可以。30秒到了，换下一位哦。一个人不能讲太久哦。换下一位。1分钟而已，1分钟而已。他最会吃的谁？你可以跟他讲说为什么你最崇拜的那个人就是他为什么这样子？好。时间到。OK。好了，下次再来聊。还有一个。OK。好，跟你旁边的说，欢乐的时光总是过得特别快。OK。我不知道大家刚刚是讲谁，有没有人这边要分享你刚刚分享的？好。我分享我最佩服的人，在教会就是师母。哦，师母。对。为什么？从认识他到现在，他就一直是全能的师母。十项全能的意思这样子。哦，感谢主，拍手。好 ，OK。知道大家都有很多崇拜的对象，那现在全球你知道像最流行的这种，像新闻里面报道的 iPhone 7，对不对 ？iPhone 7有没有在我们当中已经拿到了？太夸张了哦，才刚上市而已，有些人排队还排了2个小时、3个小时，不是2天哦，排2天哦，那个还拿不到要的那个什么钥匙什么黑的，那个型 iPhone 7，对，贾博士非常非常的厉害。现在他改变了整个全球这个多媒体整个网络的时代 ，iPad、iPhone、iPad 什么 i 都可以，都是 i 脚，很多，对，所以很多，所以讲不上好像很令人效法，但是这一些总有一天都会过去。我们唯有遵从敬拜的是这位创造宇宙万物的上帝，同意说阿们。所以。我们今天要讲的主题是，请 PPT 同工帮我们打出来。敬拜人生，敬拜的典范，跟你旁边的说。敬拜人生，敬拜的典范。跟你另外一边的人说。敬拜人生，敬拜的典范。我们今天要跟各位家人分享这个敬拜的典范是谁呢？就是亚伯拉罕。我们看一下创世纪12章1到9节。这经文有点多，那请弟兄姐妹可以翻开你圣经，也可以看 PPT， 我们一起来攻读上帝的话语。预备，请。耶和华对亚伯兰说：“你要离开本地本族父家，往我所要指示你的地去。我必叫你成为大国，我必赐福给你，叫你的名为大。你也要给别人得福，为你祝福的我必赐福于他；那咒诅你的，我必咒诅他。地上的万族都要因你得福。”亚伯兰就照耶和华的吩咐去了，罗得也和他同去。亚伯兰出哈兰的时候年75岁。亚伯兰将他妻子撒来和侄儿罗得，连他们在哈兰所积蓄的财物、所得的人口，都带往迦南地
地去。他们就到了迦南地。亚伯兰经过那地，到了示剑地方摩利橡树那里。那时迦南人住在那地。耶和华向亚伯兰显现说：“我要把这地赐给你的后裔。”亚伯兰就在那里为向他显现的耶和华筑了一座坛。从那里，他又迁到伯特利东边的山，支搭帐篷，西边是伯特利，东边是爱。他在那里又为耶和华筑了一座坛，求告耶和华的名。后来亚伯兰又渐渐迁往南地去。OK， 在这里谈到的是亚伯拉罕这一个要怎么样？今天讲的这个敬拜的典范，主要就是献祭、祭坛。跟你们说祭坛。祭坛。敬拜它的英文名字叫 worship，worship 它是来自一个古英文字，它的主要的意思是对它的敬拜的一个对象产生服的敬畏。深深的敬畏，然后敬拜，将心里所有的爱慕倾倒出来，这个叫做敬拜。但是我们讲到敬拜，现在敬拜太广了，很多东西都敬拜。我们刚刚在唱诗歌，那个也是敬拜。奉献是不是敬拜？是，也是敬拜。你今天你看见人的需要，你去帮助他，是不是敬拜？是。你在工作职场上，你在家庭，都是敬拜。所以敬拜是太广了。那我们今天把敬拜聚焦就在祭坛，在一起说祭坛。祭坛。OK， 所以我们刚刚讲到，我们现在讲到说，圣经它第一次出现敬拜这个词在哪里？大家知道吗？在创世纪22章5节。我们请 PPT 同工帮我们打。好，创世纪22章5节，这边讲到亚伯拉罕对他仆人说：“你们和驴在此等候，我与童子往那里去拜一拜，就回到你们这里来。”这里的拜一拜，原文也就是敬拜的意思。这一个拜一拜，也就是俯伏敬拜神、屈身、蹲伏和俯伏敬拜的意思。我们看创世纪12章1到2节，我们一起来读这一段经文，再一次来读，预备，请。耶和华对亚伯兰说：“你要离开本地本族父家，往我所要指示你的地方去。我必叫你成为大国，我必赐福给你，叫你的名为大，你也要叫别人得福。” OK， 这边讲到，这边圣经的第一卷书《创世纪》，它记录了亚伯拉罕的一生。亚伯拉罕他居住在幼发拉底河下游的乌尔，也就是现今的伊拉克那一带。所以看见的是这个。他们那个时候的古代也是古代的巴比伦那个地方，然后也是伊拉克的地方。那在亚伯拉罕75岁的时候，神呼召他要离开他熟悉的地方。75岁的时候，在我们当中有没有超过75岁？没有。跟你房东说你还年轻。你还年轻。没。OK， 75岁了，神呼召他离开他活了75年熟悉的地方，然后在熟悉那样的饮食、文化、生活。可是神说呼召他离开。离开他舒适圈，去哪里？就像我们去买，我今天我要回花莲当兵，我一定买火车票，我要点花莲，我知道我的目的地去哪里，我才敢上车嘛。可是今天亚伯拉罕要回应上帝的是，不知道那个地方在哪里，他只有说你去，可是去哪里？不知道。可是亚伯拉罕知道说，上帝会告诉他要往哪个地方去。在那个时候，亚伯拉罕根本不知道上帝要他去哪里。所以你知道吗？他是完全的顺服。可你想到亚伯拉罕，第一个想到什么？信心之父，对不对？有想到他献上以撒，哇，何等的信心！可是你知道亚伯拉罕他一生当中，你跟我一样，信心会软弱。他时常有时候也是会信心，他有时候成功，有时候失败。他有时候靠着神的恩典，用318个人击退了古格王的辉煌时代；更有时候他保取自己的性命，他将他的妻子怎么样推入火坑，有这些不光彩的时刻。他的信仰生活就是这样高低起伏，他不是随时都在那个信心很充足的时候。就像你跟我一样，信心。今天讲到信心，我要再提醒弟兄姐妹，信心分成3种。第一种的信心，它是什么信心呢？它是神迹启示的信心。神迹启示很多在我们当中，很多人信主耶稣，我们是怎么样经历到神迹，经历到医治。真的，我那个时候我为病人祷告，为一个坐在轮椅上的祷告那个，他从轮椅上站立起来。我那个时候就说：耶稣啊，我这一生我跟定了，你让我看见嘛。可是这个信心完不完全？不完全。为什么？因为有一天
为人祷告的时候，神迹其实没有发生，因为人的意念高，神的意念高过人的意念嘛，所以神有他的时候。有时候你祷告当下没有得医治，难道你就不信耶稣了吗？所以这个信心不完全。第二种信心，它是建立在情感上。什么是情感上？就是刚才敬拜赞美的时候，哈利路亚医治我必得痊愈，然后你感受到神的同在，你感受到神的那种爱围绕你，然后很感动，然后流下了眼泪，然后你感受到神满满的同在那种情感，这样的信心完不完全？也不完全。因为很多时候你在服侍神，你在跟随神的道路的时候，环境没有改变，父母亲也常常在闹离婚，家里的经济一蹶不振，常常还是很多的环境还是在那边。你突然环境不效力了，羊圈绝了羊，葡萄树不结果。可是呢，这种信心完不完全？不完全，因为有时候你会感受不到主啊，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这样的经验，在信仰生活中，你会突然。神啊，你在哪里？主啊，你在哪里？为什么你让我遭遇到这么多不如意的事情？很多时候我们都是这样子去做祷告，所以这样子的一个信心也是不完全。真正的信心是建立在哪里？我要讲亚伯拉罕，他的信心建立在神的信实，建立在现在我们要建立在哪里？神的话语。一说神的话语，因为神的话语永不落空，永不改变。神的话语，他命令就令。神的话语就是能力，神的话语就是灵，就是生命，也就是他耶稣基督他自己的生命。很多时候我们遇到困难的时候，在缺乏里面，我们宣告：耶和华，你是我的牧者，我必不致缺乏。很多时候遇到很多不如意的事情，说万事互相效力，但叫爱神的人得着益处。虽然葡萄树不结果，羊圈绝了羊，但我仍因耶和华的救恩欢喜快乐。哈利路亚！所以这个信心就是真正的信心。所以弟兄姐妹，盼望每个弟兄姐妹将你的信心建立在上帝的话语。所以神的话语太重要了，再次跟你旁边说，神的话语太重要了。神的话语太重要了。所以你知道吗？圣经啊，圣经，我都说它是人生使用说明书。你想拥有幸福的人生吗？你想拥有蒙福的人生吗？你必须在这一本圣经下功夫。你必须花时间跟他亲近，你必须去读。有些人可能一开始读一遍读不懂，2遍读不懂，一直读。我跟你讲，神的祝福、蒙福就临到了。你开始里面有力量。很多时候外在的环境改变，是因为你的里面先改变。阿们。当你看事情的角度不一样的时候，环境都跟着改变。好，这边讲到亚伯拉罕他的信心是建立在神的信实上。神呼召他离开本地、本族和父家的时候，应许他将必成为大国，他要成为别人的祝福。亚伯拉罕相信神应许给他，你知道吗？上帝说，耶和华对亚伯拉罕说：“我要必叫你成为大国。”大国。可是亚伯拉罕那个时候75岁，撒来65岁，那个时候他们有没有孩子？一个都没有。一个都没有，75岁那时候一个都没有。可是上帝说：“哇，你的后裔要像海边的沙，天空的星星一样多。”可是他一个孩子都没有。65岁的妇女啊，有没有人在我们当中65岁以上还在生孩子？我要求上帝祝福你，哈利路亚，生养众多嘛，对。可是你知道吗？那个时候他一个孩子都没有哎，可是他怎么样？他相信上帝的应许。可是又在那个时候啊，你知道我看圣经的人啊，撒拉那个时候还在偷笑，怎么可能？哎呀，不要开玩笑了吧，上帝！这个时候怎么可能还在生小孩呢？可是神他就是将那不可能的事变为可能。你说阿们？所以你知道那个时候亚伯拉罕就在100岁的时候生了孩子，他说谁？以撒。对他来说，以撒就是他的什么生命中的全部，对不对？哇！你去思想，在我们当中有很多父母亲，你去想一下，孩子出生的那一刻，你是多么的兴奋，多么的喜悦。去回想那个时候，就觉得哇，都会感受到心甜甜的，然后充满喜乐、开心的感觉。对，就是那样子的喜乐。待会我会跟各位从圣经来看亚伯拉罕跟撒拉有多么喜悦的经文。好，那我们先来看罗马书4章18到22节。
哦，不好意思，这边我还没有改，因为我们应该是要把上帝把它改成神儿子。谢谢13，因为我时候忘记跟你讲。OK， 罗马书4章18到22节，预备，请。他在无可指望的时候，因信仍有指望，就得以做多国的父。正如先前所说，你的后裔将要如此。他将近100岁的时候，虽然想到自己的身体如同已死，撒拉的生育已经断绝，他的信心还是不软弱，并且仰望神的应许，总没有因不信心里起疑惑，反倒因信心里的坚固，将荣耀归给神，且满心相信神所应许的必能做成，所以这就算为他的义。这就算为他的义。亚伯拉罕一生他跟神的互动建立在神的信实里面，因为他跟神的关系更加的密切。所以你知道吗？亚伯拉罕那个时候要跟神立约，神跟亚伯拉罕立约说他的后裔要成为大国，他要成为万人的祝福。神的话语绝不返回，而神所立的约一定会实现。亚伯拉罕在几个危机当中都是靠神来解救，也因为这样，他一次的经历到上帝，他最终达到信心的高峰，成为信心之父。你看他一生当中经历了很多的危机，所以第一个我要跟大家分享的第一个小点，神他吩咐亚伯拉罕去敬拜。神吩咐亚伯拉罕去敬拜，所以敬拜不是选择。跟你旁边说，不是选择，不是选择，不是我们自己可以决定做或是不做。因为神吩咐亚伯拉罕去敬拜，这个吩咐就是命令的意思，这个是命令。所以不是说你今天你开心的时候才敬拜，或者你需要神的时候才敬拜，然后你不想敬拜的时候就不想敬拜，而是敬拜它不是选择，而是上帝的命令。所以弟兄姐妹，我们要开始去思想，要开始调整我们自己的生命，而是这一个敬拜，圣经上说，当赞美主，当赞美上帝，当赞美神。这不是一个请求，不是一个提议，不是说一个拜托你来赞美，不是，而是一个命令。每一个神的儿女都是赞美者，都是敬拜者，没有一个例外。亚伯拉罕他也看重属灵的事物，就是足坛敬拜。我们看创世纪12章7到8节，一起来念。预备，起。耶和华向亚伯兰显现，说：“我要把这地赐给你的后裔。”亚伯兰就在那里为向他显现的耶和华筑了一座坛。从那里，他又迁到伯特利东边的山，支搭帐篷，西边是伯特利，东边是爱。他在那里又为耶和华筑了一座坛，求告耶和华的名。他又在那里为耶和华筑了一座坛，求告耶和华的名。我们更可以换一句话说，他不管在哪里，都为神建立祭坛，都在足坛献祭。所以弟兄姐妹，我们可以去思想，今天在校园里面，我们在职场里面，我们在家庭里面，能不能为主建立祭坛？一定可以。阿们。所以你看亚伯拉罕，他不管到哪里，他都为主足坛献祭。这边看到耶和华向亚伯拉罕显现，我不知道上帝对亚伯拉罕显现的方式是什么，对他显现的具体的方式是什么不知道，可是透过圣经，一定是亚伯拉罕知道的方式。所以今天你足坛献祭，你可能在肉眼里面你看不见上帝啊，没有像圣经讲的说显现出来，没有，而是在你足坛献祭的时候，神一定让你明白的方式，他一定让你明白的方式。所以弟兄姐妹，我们可以开始足坛献祭。有啊，我都不会，我连祷告都有时候都会结巴呢。祷告就像是跟阿爸父、跟你的父亲聊天一样，跟你朋友聊天一样，就是那样子的一个祭坛，就是一个祷告。而这个祭坛，它一定要付代价，懂吗？就是这个祭坛，就是我这边分享，之前我在高雄，我们在读书的时候，一样我也是建立校园祭坛。那个时候为着校园，那个时候我们有一个社团要开，就是那时候我们要开那个福音社，那福音社就被挡下来嘛，因为宗教信仰的关系。那结果呢，那个叫什么？有一个跳将，那个是忘记那叫什么？宋江镇，那一个社团却成立了。哇！我就想说，不是宗教不行吗？对啊，就是这些，然后我们一样。那我就说好，我们没办法用社团，我
我们自己烛台献祭，我们牺牲午休睡眠的时间。我开始招去校园里面的所有的基督徒，我就拿着板子，基督徒站起来，我这样拿着，大家很好奇啊，为什么拿这个板子？我说你有没有兴趣？有没有感动？我们中午一起为校园来祷告。就一个，最终好像15个。我们中午的时候在司令台那边，我们跪在上帝面前，就开始迫切来祷告。我们求主洁净这块土地，洁净这个校园。我们为校长、为老师，我们为开始祷告。然后我们在这一圈里面开始发生了很多的见证。其中还有一个是在体育课的时候，有一个学生因为扭伤，因为他的脚放在人家脚下面，刚好人家跳起来扭到了，然后当下为他做祷告，医治就发生，医治大能就发生。哇，在那天又分享，然后一传，然后就开始我们就有了什么校园崇拜。所以我第一次，其实我在台上分享话语的时候，像主日这样子的是一个崇拜，是在校园，在校园里面，我们在校园里面晚上7点，那时候我住宿舍，然后7点，我们那时候就直接到那个教室里面，然后我们就从那个音乐教室搬钢琴，然后搬什么，然后我们就用讲台，然后有黑板，然后椅子，就开始晚上7点到9点2个小时的聚会，从祭坛开始。我们在那个时候，我们甚至带圣灵充满。我们在学校里面带圣灵充满，哇，很多人这个你靠近哪一间教会，好，那你就去那间教会开始稳定聚会。这个你靠近男子，你来我们这边聚会。在那个时候，最多人的一次是52个人，在整个座位坐满。哇，那个时候，可是这个事情会发生，是因为有人付代价献祭坛。而且是因为他不知道，像我就是我没办法，我不知道会后面我没办法预知说后面会变这样，而是那一步用了4年的时间，就是一步从15个人招聚，而且不是我自己的门徒，是别的教会这样聚集起来的基督徒聚在一起，开始祭坛，而且是不停止的。就算有时候我们有些人请假不在，但那个祭坛有时候真的只剩我一个人，我一样会在那边，因为这个到后面一定会有些人会开始就是我说要去我不去，可是一定要有一个人坚持，就算只剩一个人，那个祭坛的火不要熄灭。所以弟兄姐妹，祭坛，我们教会其实有一个共同的祭坛，它就是周五的祷告会，它非常重要。所以鼓励弟兄姐妹，你还没有加入祷告会的，我邀请你一定要来加入，因为太棒了，祷告会太棒，它是经历到上帝的一个聚会。它是更真实的，可以去经历到神的同在，你知道吗？我们这个礼拜五祷告会，我们带祷告会，然后我们为了那个马勒卡台风祷告，你知道我很兴奋，昨天一点风雨都没有感受到，对不对？哈利路亚，是不是要将荣耀拍掌归给神？哈利路亚！对啊，这个就是对我来说我就很兴奋。昨天早上起来，没有风雨哇！原来现在我们不是停班停课吗？上帝垂听我们的祷告会太重要了，真的就是经历神迹的时候。跟你旁边说，你一定要参加祷告会。你一定要参加祷告会。哈利路亚 ！OK， 所以神吩咐亚伯拉罕去敬拜，神命令亚伯拉罕，当你顺服了，你听了，你就是代表你将上帝放为首位。我们刚刚跟我分享，你最崇拜、你最效法的对象、你最敬拜的对象是谁？可是此时此刻，你要把这个位置给这位上帝。我们都知道，吃果树要拜上帝，对不对？没有上帝哪来的树头，对不对？吃果子要拜上帝，一定要拜上帝，因为上帝是创造宇宙万物的，他是一切的源头。所以你不管要感恩谁人家扫墓的时候就要祭祖啊，为什么要祭祖？要感恩啊，要感恩祖先啊，是没有上帝哪来的祖先啊？所以我们最终还是要先感谢上帝，感谢上帝赐给我们生命气息，感谢上帝创造宇宙万物。所以我们这边提到的是第二个，亚伯拉罕的回应是什么？他的回应是顺服。我们常讲了，顺服必蒙福之前必有顺服，顺服就是幸福。顺服就蒙福，蒙福就幸福，阿妹，知道吗？可是顺服对这个世代来讲，21世纪了，现在好难啊，对很多人来讲很难啊。
要去顺服，要去听，包括我们现在哦，就算我们现在是军人，很多时候军人常常讲哦，合理的要求是训练，不合理的要求是磨练。那这是以前，现在讲求很多人权，但是还是有很多的黑暗面。他就是要你，可能不是你的工作职责里面，他要你一直做，可是因为他是你的直属长官，那你要不要听？一定要听。可是当下神给我一个感动，今天一个看得见的我都没办法顺服，我怎么看得见？我怎么可以顺服看得见的上帝？我就问我自己这样的问题，所以我选择顺服，我选就去做，我多做没有关系。就算是他，其实他想要偷懒，他想要一天都待在寝室，他的工作全部给我做，只因为他是我的直属长官，我也顺服。可是上帝在那一个时刻给我一个感动，就是如果我连看得见的我的上司我都没办法顺服了，我要怎么顺服看得见的上帝？因为在那里大家都知道我是传道，在那里大家都知道我是教会传道。哇，如果你还在那边为什么都不来了抱怨的话，太 low 了啊，是不是？对不对？哦，所以在这个地方，就是不断的为主做见证，不断的为主做见证。我在军中也有祭坛，在军中我们认识一个招募组的，他是负责招募的，他是花莲灵粮堂的一个弟兄。我们常常喜欢来办公室找我，因为他来办公室找我，因为我在副职办事。他来办公室找我，一定是准备茶，然后茶点心给他，哇，他就很开心。然后呢，他总是我们一定要为他祷告。我说，当你在招募的时候记得邀请他加入国军的行列，也要加入耶和华的军队。好嘞，对呀。我说，你的职分太重要了，你职分太重要。而我的职分就是。看有没有机会，求上帝动工，持续祷告，为这个将军，因为我现在是服侍的将军，为他祷告，因为他是天主教徒，可是又常常去庙什么的，然后就是为他祷告，看他就是求神能够松软他的心，会讲会像神。可是你知道吗？当我去表明我的身份的时候，当他去庙里这些行程，他都驾驶都不会选我，他就叫士官长，那这个是基督徒啊，他没办法去庙的。我感谢神因为他是一个将军，他其实他可以有命令说叫你开就开，你也不能有任何的怨言，因为你就是要服从。可是因为祷告，上帝他一定看顾你，他一定与你同在，这叫祭坛。亚伯拉罕回应的就是顺服，这种顺服对亚伯拉罕跟神的关系是必要的，因为神与亚伯拉罕立约，这个顺服的关系为什么是必要的？今天好，你跟父母亲之间的关系。如果你不顺服你的母亲，今天妈妈煮了一道哇香喷喷的菜，然后你还在怀疑，这菜能吃吗？这个菜怎么做的？不可能，我们一定什么看到了就直接吃了，不管了，对不对？因为妈妈做的一定是最好的，那样子完全顺服，不带任何的犹豫跟摇动。亚伯拉罕对上帝回应也是顺服，但是他有没有挣扎？他没有挣扎，他还是有挣扎。为什么？大家最耳熟能详的这个故事，在创世记22章就是什么？亚伯拉罕信心的表现，就是他献上以撒。这里我看了很多次，可是我这一次我有不同的感受，待会我会跟大家来分享。亚伯拉罕献上以撒，我们看。我刚刚讲亚伯拉罕是100岁得到孩子，对不对？然后我是不是有讲说亚伯拉罕跟撒拉非常开心？我们从圣经里面来看是有多开心。创世纪21章6到8节，我们一起来念。预备，起。撒拉说：“神使我喜笑，凡听见的必与我一同喜笑。”又说：“谁能预先对亚伯拉罕说，撒拉要乳养婴孩呢？因为在他年老的时候，我给他生了一个儿子，孩子渐长就断了奶。以撒断奶的日子，亚伯拉罕摆设丰盛的宴席。”哇，对不对？看得出来撒拉跟亚伯拉罕多开心了吧？哇，上帝使我喜笑啊！亚伯拉罕还摆设什么？丰盛的宴席，代表他多么的开心。可是这个时候，应该钢琴要下一个音乐叫哒啦，神给亚伯拉罕一个极大的功课，一个重要命要受害，重要命要受害，反正就是那个一击打中亚伯拉罕的那个心了。为什么？因为神要的是什么？他珍贵的以撒。
把他献上。哇，亚伯拉罕那个时候，我在想他的心情一定就像刚刚的配乐一样，瞬间，对，怎么会，上帝啊！你开什么玩笑？你说你要让我的后裔，你要让我成为大国，你要让后裔成为海边的沙漠，落星，我现在好不容易一个，你要拿走，对不对？一定会有很多这样的问号。我常常读圣经的时候，我有很多的画面，我都会去思想到底那个时候场景是什么，我不知道这样是对还是错，然后就觉得这样会让我看圣经越读越有劲。我是觉得那个时候亚伯拉罕一定是非常挣扎，一定非常挣扎。所以神要亚伯拉罕献上的是他自己亲生的儿子。可是你知道创世纪整个22章最精彩的部分，不是亚伯拉罕动刀要杀以撒，而是他在准备祭坛的整个过程。圣经有明明白白讲到，当亚伯拉罕要献以撒的时候，走到摩利亚山的时候，这一段路程多久？3天。3天。他的每一步一定是非常沉重，也有可能是每一步都是信心的步伐，对不对？献上自己的人，我在想，他的大孩子还问他：“爸爸，我不是要去献祭吗？不是要献给上帝啊？那祭物呢？”在想，如果今天你的孩子对你这样讲，你是什么样的感受？但是你们可能会思想说：“上帝怎么要人杀人啊？”没有了。现在没有了，现在不用杀了，因为耶稣基督已经为我们死了，耶稣基督已经为我们的罪已经承担了一切。所以你知道吗？看到亚伯拉罕的回应，他是顺服。所以第三个我要讲到的是，敬拜，他是必须要付上代价的。往下。这个敬拜要亚伯拉罕献上最好的，这个敬拜要亚伯拉罕献上最高代价的祭物，而敬拜的生活就是要求我们献上我们自己所有，献上那最好。今天在我们心中每一个人都有一个以撒，就是你最珍贵的。可是今天神说把它献上，你愿不愿意呢？OK， 我们来看一段经文，罗马书12章1节，大家很耳熟能详的经文，我们一起来攻读上帝的话语。预备，请。所以弟兄们，我以神的慈悲劝你们，将身体献上，当作活祭，是圣洁的，神所喜悦的。你们如此侍奉，乃是理所当然的。成为一个敬拜的人，他必须全心全人降服在上帝面前。大卫他也明白这个道理。我们看撒母耳记下24章24节。王对亚朗拿说：“不然，我必要按着价值向你买。我不肯用白得之物做燔祭，献给耶和华我的神。”大卫就用50舍客勒银子买了那禾场与牛。白得之物，也就是说不用付任何代价所得到的东西叫白得之物。连大卫他都知道要付代价的，因为不用钱的不会珍惜。可以吗？说不用钱的不会珍惜，不用钱的不会珍惜，不会痛的。所以很多时候我很喜欢，就是有一次，我忘记是台上是哪一位牧师在讲奉献，他讲奉献的时候，他说，当你感动的时候，当我们准备奉献的时候，我要你奉献一个金额是你的心会痛的。哇，当下刚刚好，你知道吗？刚刚好从 ATM 领2000啊，要那个时候我记得是要帮，好像是要帮雅欣买礼物吧，应该是我忘记了，好像就是2000块。然后那个时候也是一场聚会，哇，当下挣扎，真的，就像到时候可能你一定都有些除了学生，一定有谈恋爱的经验嘛，当然一定是预备好的哦，我准备好啊，对，我想到要去吃饭，那时候要去吃大餐，结果线上一样线上，很痛，但是哈利路亚，上帝一定祝福，阿妹，这个叫做付代价。我有想到，我那时候刚开始信主的时候啊，非常非常的渴慕，可是我有一个弱点，
一个弱点，非常大的弱点就是我爱哭，我真的很爱睡觉。对陈导来讲，是我极大的一个软弱。可是呢，那时候我就跟上帝祷告，5点半，陈导，我4点半起床。我跟上帝说，给我体力。4点半起床，骑车到楠梓，第一个到教会，睡在摩托车那边等那个牧师来开门，等牧师来开门。这样子一直持续，因为我知道要付代价。上帝给我感动是祭坛嘛，不要付代价。你知道代价越付越多，因为当你信主了，你承担的责任越来越大了嘛。神感动我来宜兰，你知道那个祭坛路途多远？从台南到宜兰，不是只有大湖到楠梓哦。是台南到宜兰，每个礼拜开车，对我来讲，我开始